中国最让外国人羡慕的七个地方，外国人做梦都想去看一眼，但有些地方一辈子都进不去。看看您知道几个？第一个，海南西沙群岛。首先你必须得是中国人，外国人花再多钱都没用。这是一个比马尔代夫还要美，且一年四季都适合出行的海岛，地处中国南海，是我国珍贵的蓝色疆土。第二个，北京万里长城，它是太空里唯一可以被看到的人类建筑，是我们中华民族的骄傲。西起甘肃河西走廊嘉峪关，东至辽宁鸭绿江畔虎山，仿佛一条巨龙护佑着中华大地。第三个，河南老君山，世界第一仙山，外国人永远都到达不了的人间仙境，是一座真实存在的云顶天宫。金秋时节红叶满山，飘雪时节犹如仙境，传说太上老君在此炼丹而得名老君山。第四个，陕西兵马俑，世界上最大的地下军事博物馆，修筑时间长达38年。1978年，法国总统希拉克参观后说，世界上有七大奇迹，兵马俑被发现后，从此世界有了第八大奇迹。第五个，重庆长江三峡夔门，中国最早开发的国际旅游线路，世界上唯一一个可以乘船游览的大峡谷，朝辞白帝彩云间，夔门也是10块钱的取景地。第六个，浙江杭州西湖，中国首家免费的5A景区，冬天的杭州，梅花送暗香，残雪照断桥。亚运会举办后，外国人更是惊叹，中国将传统文化和现代技术完美结合，是一个伟大的榜样。第七个，四川大渡河金口峡谷，中国唯一不让外国人进入的峡谷，但是国人却可免费参观。这里有世界上唯一的地球边缘，还有世界上最大的温泉瀑布，被誉为中国最美的十大峡谷。关注罗菲菲，足不出户游世界。